石榴花的寓意：一，红红火火。石榴花红红火火的颜色，象征着我国人民能过上十分红火、幸福美好的生活，表达出一种繁荣景象。二，望桃花。在古代，石榴花常常用来比喻女子娇美的容貌，所以有着一句“拜倒在你的石榴裙下”。石榴花的寓意有着一种望桃花，许多男生看见美貌的女子一见倾心。另外还可以作为女性佩戴物品来增加魅力。三，人丁兴旺。石榴花还寓意着人丁兴旺，将其摆在财位或者是吉位上，就可以促使家族人丁兴旺。